哎呀，听说这最近遛狗不牵绳，查着老严了，逮到了直接就把狗弄走了。我可得对自己负责，别的狗我管不了，我就管好我自己，我还没活够呢。哎呀，这是哪个天杀的在这窝里跑啊？啊，这不是给我找麻烦吗？啊，别让我主人知道，非得说是我拉的不行。还得我收拾，这一天天的，一点都不让我省心。这当个狗啊难，这当个好狗更难。谁呀、啊？叮铃咣啷的。哎呦，这不小黑吗？你干啥叫小黑啊？不问你的。干啥去干啥去，没看见掉到桶了啊？我能干什么？我去打酱油啊！我这真是气死我了！气！哎，一天天的，除了看家护院，还得买水果。来，给我弄点苹果，调好的装啊！别以为我是条狗就好糊弄。还有那秤得给足啊！别缺斤少两的。哎，你就放心吧。五块钱高高的，这哪够五块钱啊？再搭一个。小妹买卖，搭不了，搭不了。你看你这人，我都没给你讲价，让你搭个苹果还这个那个的。算了，我自己拿。废话呢，你这人啊，你做生意太死巴了，长不了你。老板，怎么了？结一下账，这个多少钱啊？啊，什么钱不钱的，拿着喝去。这，那怎么行啊？我无功不受禄啊。没事，拿着喝去吧，反正都过期了。我与你说不消失，你不要多管闲事啊！你这香肠付钱了吗？放回去！关你什么事啊？我凭本事偷的，关我什么事？这是我家的超市啊！这样，那我给你放回去啊！哎呦喂，这不喵总吗？咱俩一块玩会儿啊！啊，你别烦我啊！走开！你走开！哎呦，我热脸贴冷屁股了！来，我也让你试一下什么叫热脸贴冷屁股！来，说出你的感受，冷不冷？作为一条狗，你要会捡球。我现在把球扔出去，你给我捡回来啊！去啊，捡回来啊！你说什么？不是你在教我做事啊？啊！再给我这么说话，房子给你拆了。哪有？你误会了。我刚才嗓子有点痰，我想咳嗽两声。真的，没骗你。你看我这眼神多么清澈，多么乖巧啊！我怎么会狗仗人势呢？你别打我啊！我本来就傻，你再把我打傻了，我就开不了门了。说多少回不能扒垃圾桶？那骂，我都习惯了。你又舍不得打我，魔法攻击对我根本就没有用。不听，王八念经。对了，你赶紧骂啊，抓紧时间，我待会儿还要出门呢。前面发现路障，这个难不倒我。过来，我就不信了。过来，你不能那么整，你看你得这样竖着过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好了，我理解了，给我吧。过来，能不能别给我穿这个安全裤啊？不得劲儿，你把它绝育了是一样的。我。这是最毒妇人心的，实在不行我离家出走行了吧？你没必要这样霍霍我呀！哎呀，有问题，狗尾巴向左，开门不用锁。别干什么了你？向左！你还有病啊你！跟你闹着玩呢，你怎么说急就急啊？听说龙虾夹人老疼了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哎呀，我的娘嘞，要了天命了！哎呀，快点来人啊！来人救我，救命啊！快点来人，快点救我呀！哎呀，快点来人！完了，这下脸丢大了。